锵锵三人行，这个冯导一来锵锵，那就是大片来了。这个1942啊，我跟扎老师就先后哈、啊，先学习了，所以啊，见到这个冯导，首先呢、啊，我觉得应该是道辛苦。哎呦，真是拍了一部我觉得好片子，好片子。啊、而且呢，你这他这种好啊，是那种看完了之后啊，就想像你啊，像刘震云呢、啊，包括就说任何一个支持这个电影能够上映的人呢、啊，你就是敬重他们，就有这么一份尊敬。对，对啊、真的要致敬。我就觉得真的是，你怎么越拍越好了？我在这儿坦白一下哈、啊，就是我特别早巨多年前那时候看你的可能是贺岁片的时候、嗯，那时候我总感觉你的片子有点像一个节目、嗯，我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我自己的偏见也好，还是你那时候走的是那种喜剧的路子、嗯嗯。那时候我真的觉得好像你不属于我爱喜欢的那种导演和片子。嗯嗯、后来就越看越觉得好，从《非诚勿扰》我觉得哈、啊嗯，然后后来那个是《夜宴》之后了吧？嗯嗯。啊非诚勿扰，然后又看那个唐山，唐山咱们还在这儿聊过、嗯、对集结号，对集结号我没看过、嗯、但是就是到这部片子我觉得是你最好的片子，而且就真的越拍越成熟、嗯、越拍越就是拍从喜剧片拍到正，有此一说，有人说你跟张艺谋啊，我不知道这公正不公正，说好像某种意义上走了一个相反的道路，他从正剧开始越拍越，你看到三枪啊什么的，后来越来越喜剧化了、嗯、你从喜剧娱乐开始最后拍这种正剧拍大片儿、嗯、哎最后这个片子拍的真是好，这片子是十几二十年的酝酿、啊嗯、就是嗯嗯很长时间了，就是因为在那个你说拍那个贺岁片之前呢，是我拍了好多片子都被枪毙了，对，然后我就觉得这个那还是得那个你不能什么都不干了，嗯，就拍你说的节目，这个，但是我觉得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呢那个贺岁片呢给我积累了这个大量的这个观众缘，观众缘，嗯，观众缘，这个观众缘特别重要，就是，也就是说我到今天我可以说所有拍的那些影片积累的成果都作用到了。温故1942这个1942这个电影上，也就是说我们过去拍的那些东西实际上是为了这部片子拍的，哎他第一个就是他积攒了这个很大的人气，就是咱们大家经常说的是一个品牌，过去我不太觉得不以为然这事儿、嗯，后来我发现它确实我是一品牌。你能认识到这个？我也觉得这个电影啊，嗯、你要叫咱们看哈、啊，我那天跟几个80后还说呢，我说我觉得能叫好又叫座、嗯，但是呢，他也有人说哎呦，说今天过着这个腐败生活的人们哈、啊，就是还能进去看这个民族苦难吗？尤其是说年轻人80后哈、啊嗯，但是我就说啊，嗯，他要加上他这个冯氏品牌。这个人气儿能把人只要引进电影院啊，那人们看了是会震撼。因为这个投资的人，比如说华谊，他比如像这个电影，他没有什么娱乐性，他就是一个给你看一个历史的真相，或者说接近真相，嗯，这么一个比较严肃的这么一个电影，投2亿多在这拍，这对那个，如果不是。观众对我有一个基本的一个信任的话，嗯，那投资人基本上相当于自杀。有一句话，就刘震云的这个里边有一句话，就是他的老家河南延津呢，就是1942年那场大灾啊，饿死300万人，一个很重要的点儿。嗯，然后呢，他回去问他92岁的老娘，嗯，92岁了。问老娘说你记不记得1942饿死人，然后他老娘当时跟他说了一句很著名的话，就是说饿死人的年头多了，你说的是哪一年？嗯嗯，哎呦，这种情怀，哎，咱们可以先看一点啊，先看一点，感受一下。嗯，将近20年前看了震云的这个小说《温故1942》，对我触动非常大，不想觉得非常的吃惊，完全不能想象中国人的生活是那样的。夏夏他回呀，五百呀，我们饿死了这么多人。很少被人提起，
Sir, I want to tell the Chinese government. 我开始重新的去想我们这个民族性，我们是从哪儿来的啊？我们把所有的线索发生的这个地方，我们都走了一遍。窖藏陈酿，经典酱香，喜酒窖藏1988。回到这片海，发现真正的自己。我的国度，我的上层游艇人生。雅居乐海南清水湾，选择节能，选择安全，热水器升级换代，我选领导品牌美的空气能热水机，列入国家节能惠民工程。空气能，选美的。咱们先看看这那两张照片，就1942年这个流民图啊，这就是河南遭灾的这个上千万的人逃荒啊，这向西边逃。你再看下边，哎，这就是当时，你看电影里反映的很真实啊。对，嗯，其实我觉得，就是刚才那个冯导说这个，原来刘震云他是那个本子不够文学哈，那意思就是说有点记录写，像一个纪实文学似的。你这个电影我看下来感觉真的其实是恰到好处，就是它又有一种纪实的这种朴素和真实性，然后你可能后来在不断的改编和加强这个人物和故事性上面又做的我觉得是恰到好处，因为你两个钟头出头的片子吧，嗯，一点都不沉闷，真的你感觉，而且就是一个一个人物从主线到次线有条不紊的进行哈，都是一个一个小局部都很清晰的，可是又这条主线又很清楚，然后呢整个这么巨大的一个灾难弄不好就会拍得非常煽情，比如说这个苦难就一点没有节制，你因为太容易让人掉眼泪了嘛，很多剧做过头了反而效果就不这么强了，就是我给你它恰到好处。哎，我给你提供一个细节，我是听说的，说咱们徐帆里边有出戏就是卖儿卖女嘛，卖儿卖女要跟这个孩子分离了，嗯，徐帆就觉得呢，母亲这不得哭吗？对不？嗯，哎，恰恰在拍那个戏的时候，我跟他争吵起来比较大，嗯，他说我特别做作，他说好像你们当导演的，好像老有一种，或者说你们有文化的这些人，嗯，你们觉得煽情就低级。他说我觉得你们特别的恶心，他都给了我这种的话。嗯，他说为什么呢，他说我觉得真实是最重要的。对，他说你比如说我们俩自己有孩子，你现在让我把自己卖了和他就此分手再也不见面了，母子，我作为一个母亲，我能平静的麻木的，我不动感情，他说你这是给谁要看电影？你是给评委们看电影，还是给观众看电影？他转不过这弯来。他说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走这条路。我觉得他说的对，但是我跟他说，如果放在日常生活中，就是一个正常的环境里头，我同意你这个，他是撕心裂肺的，但是灾民的感情是特别粗糙的，就像那寒风里石头块里垒出长出来那荒草，嗯，他天天死人，嗯，完了他已经彻底的麻木了。我觉得人在有希望的情况下，比如我们被一个地震了，咱们仨给捂到这儿了，嗯，咱都听见那个救援的脚步声说话，都喊着咱们了。我坚持不住了，我要死了，我会特别难过。嗯嗯嗯。但是如果我们永远我们在这儿都埋了一礼拜了，也没有任何人发现我们，没有任何人管我们，我们再往下走就是活受罪。那他是麻木，他能把自己卖了，换点粮食，还能救活俩孩子，就行了。这事儿对他来说，这就是一天大的一好事儿。所以我说服了这个点徐帆，我说你克制克制，你就刚把牌位给他，说老家记着是延津，
这个孩子这风车你爸爸给你留的念想别丢了，咱俩这棉裤我的比你好点，咱俩换一下，就是这样。所以这个有时候你要放在那个对情境里，所以我要是在场，我就可以跟徐帆讲一个我看过真实的这个一个记录，因为有人采访这种经历过饥荒的人嘛。他当年他的儿子啊，他当年小的时候他是险些幸存没有死，真的就是老母亲和他就在屋里啊，饿得都动不了了。对，家里死了好几个，你死就烂在这儿了。对，所以他这母亲就说呀：“这儿啊，你出去，你别死在我面前。”他就走不动，这人饿的那时候走出十米，他回头看他妈在门框趴着，你能再死远点吗？你别让我看见，别在这院里，你再死远点。这都是你说这个人在极度挣扎在死亡线的时候。那个你看我们在那个采访的时候啊，有一个叫刘和平的一老太太，我们十几年前采访她，她九十多岁了，我估计现在不可能也不在世了。她就是当时的灾民，他被一个传教士最后给领养了。他每天他看到了人吃人，看到了所有的那种，看到家里要把这孩子卖了，完了那个当妈的又不愿意卖，就一扁担把这孩子拍死啊。看到了那个家里的那个亲戚什么，就是说奄奄一息，大人告诉他躺在那个树底下，完了过了一灾民，白的裤子从屁股蛋子隔着一块肉。他说：“哎呦，你别隔我，我还中呢，河南话说我还行呢，我还活着呢。”那个灾民说：“你不中了，你救救我吧。”我们采访的时候听到很多这种事儿，然后这个小孩就一直在哭，家里的人都死了，剩下的一个都不认识。这刘和平老人，他小的时候，所以那传教士拿一圣经把他叫过来，说：“你把这手放在这圣经上，我说一句，你学一句。”说：“主啊，擦擦我的眼睛，让我不要再流泪。”他就跟着学一句，完了说：“主啊，让我忘了他们。”完了，这个老人说：“我从进了这个教会就再没哭过，我也不吃肉。”完了，我们问他，他就：“你相信有天堂吗？”他说：“相信。”那你跟我说天堂什么样？他说：“玉石铺面，黄金街，喝口凉水都不饿。”这种对天堂的想象，这个灾民。对天堂的想象就是喝口凉水都不饿。是是是，河南死了这么多人，大概当时有3000多万人逃荒去陕西，途中有300万人饿死了。不要说外国人不知道，中国人自己也不知道。我们剧组，我在没有看到刘震云的小说之前也不知道，隐隐约约和36年的黄河决口对混在一起。 对, 对, 对，然后你问当事人，刘震云采访了很多当事人，就像你刚才说那个，对，饿死人的年头多了，你说他到底是哪一年？希特勒纳粹在欧洲还是同样这个时间段屠杀了100多万犹太人，全世界震惊，每年纪念，深刻反省，总结这个原因，觉得中国饿死了300万人，当事人自己都记不清了。对，我的记忆跟他就是因为少了希特勒和纳粹。你这里边有一场戏，就那个河南的那主席，就是那个叫什么李培基，对，是李雪健演的。他就是本来要来报告这个饥荒有多么严重，结果在那儿在场听，好像就是蒋介石在那儿吃早饭吧，还是吃什么饭？就那么一会儿，那个秘书报告了几件国际上的事儿，就你刚才说的这个。他觉得哪件事都比他吓得他都觉得我这么点小事儿我都说不出口，就把这事儿就算了，就可见你，我觉得他这个反差，但是还很真实，因为你感觉中国那时候算什么？当时中国老百姓更不算什么，这是一个就是真没办法就要命的一个时候。这个1942年是一个等于是抗日战争是最黑暗的一年，而且恰恰是在这一年，就是你看我们电影开头这个元旦文告对里头，这个蒋介石在说这一年的这个形势。中国从1937年开始跟日本作战，其实一直都没有宣战，直到1942年才宣战的原因，41年12月份袭击珍珠港，完了美国英国宣战了，跟着咱们中国政府
跟着两位大哥对一块儿，就这样也行，没错，哎，我们有哥们儿了哈，不是一个人对你了。他说，所以摆在1942年蒋介石面前的，在他认为有很多大事，嗯嗯，都比救灾，嗯，这个河南这个饿死人的这事儿大，他认为那些事儿，他没有处理好，都影响他的统治。但是恰恰他忽略了这个人民，嗯，最后人民呢，在1949年呢，选择了抛弃他，嗯，就是他认为最不重要的这一块，恰恰决定了他的政治前途。所以你说这个片子里还有一段话呀，是冈村宁次借冈村宁次的口说出来，就是日本鬼子这招啊，说国民党不赈灾，把这个灾民要甩给日本人，最后冈村宁次就说呀，我日本人可以给他们粮食，他们就说，后来旁边人说他不是中国人吗？冈村宁次说句不，这话咱得说全面了，说全面了，他绝对没有想他绝对没有想赈灾啊，他是说我只有60000的日军，嗯，对啊，那么呢国民党军队在那儿河南当时有40000，嗯，对，他底下的将领就是说西北受造，就是说我60000军队没办法和40000军队来作战，嗯，这个说怎么办，他说我再给你150000皇军，他说这兵力都抽调到太平洋上去了，哪来啊，他说粮食，嗯，这是他非常阴险的，嗯，对，等于他知道这儿的人都要饿死，他用这个来瓦解你，嗯，对，这个后来在人的这人这个就相当于什么呀，就是说这个文涛，我呢给你一个选择，我要把你们全家都杀了，嗯，要不然我给你把枪，你把他杀了，对，这对你的那种人性的那种，没错，那种没错，那种绑架。文涛这一脸坏笑，我觉得就是像那日本人的那种心思一样，嗯，后边不是后来蒋介石最后那个台词也有一句好像，嗯，也就是日本人真阴险呀，真没有想到他们用这一手收买民心，就是饥民的这个，嗯，但是这个我就觉得这个里边也确实提出一个很人性的一个话题，嗯，对， 对对，你知道一什么话题呢，就是你看啊，过去咱们就说呀，这个有句著名的话叫饿死是小啊，嗯，失节是大，你知道吗，甚至那天我跟一个80后的一女孩还争呢，她说啊，我就喜欢这气节，这个人呢，啊，我一看见有气节的我就感动哈，啊，就比如说文天祥，可是我就跟她说呀，我后来还在那个李敖的节目里看过，不是他在哪个里边野史里边查到，他说这个文天祥啊不怕死，但是他有一样，他怕饿，就是从那个押解一路的路上啊，文天祥就一饿他不行，他受不了这饿，就是你可以把我砍头，嗯，但是不能饿我，嗯，所以你就说这，你看这个张国立他们这些演员，冯远征啊，这个张默、徐帆他们演灾民的这一批人，他们每天啊就是为了让自个儿瘦下来，嗯嗯，所以从开拍前一直到我拍的这个5个月当中，他们一直每天咬着牙就是一小碗小半碗的菜粥，但是他饿的是难受，嗯，然后我有一次啊说咱们对台词，他们呢我们主创有个食堂，他们就尽量不下来，都在自个儿屋，因为他到这个食堂来他闻到这些菜的香味儿，他扛不住，但是我那天说咱们懒得动了，说就把演员都叫下来，我们主创吃完饭把大家叫到餐厅来，嗯，那些自助餐那东西还没撤呢，说咱们对词儿，整个对词儿对半截儿，他们几个演员都跟我急了，说你太坏了，把这么饿的一群人放在那儿，很难受，说话没劲儿，打气儿。所以演完这个电影，张国立有一个体会，那天他跟记者说，我觉得说的挺对的。他说他演完这个电影，他的体会是，人的尊严是从肚皮开始的。嗯，对，哎呀，这说的真是，说的真是，说到根上了。咱们现在再来看一段这段影片的这个宣传片。别晒得透红呀！你要使的嘞，出门训使嘞，就叫套黄。知道为啥套黄吗？就因为你们是一脚兔。我看到了狗吃人。The Lord knows.What's happening here?
认安德孤认识的。成功天府软件园全球软件企业合作伙伴。沉浸于山水之间，享受三千年玉温泉文化，西安临潼国家旅游休闲度假区，饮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贡酒。谈谈体，张老师也挨过饿是吗？我挨过饿，我是在那个饥荒的前夜出生的啊。我这个小的时候就是六零年代的时候，我记得有多次就是这种，就是那时候都是定量的嘛，去为了买白薯、买豆腐，彻夜的排队。就是我和我弟弟，我记得那时候小都是小学的时候，可能已到70年代初还是这样的。就是你要去，我们是。比如说我弟弟去排前半夜的队，我去半夜起来去排后半夜的队。然后呢，我记得就是一次进去拿那种大铁锅啊，就最后其实你排了一夜的队，而且有的时候是很冷的天气，你要穿着棉猴那种，戴着手套，到早上正好在你前面几个这豆腐没了。我都记得，就是为这个事儿，我小时候都哭过，就觉得哎呦那种屈辱，就是为了你要为了这几块豆腐。然后最后这豆腐还到不了手，还有就是买白薯，我到现在还记得，就是说，到最后到前面，你真人他已经排了无数个小时之后，就为了买那个白薯吧，最后人能疯就打起来。我记得那时候他就从一个窗口，比如说就往外递那个，你可以买一口的白薯，然后人就生怕就说到你这儿这白薯没有了。突然这人就平常都是街坊邻居的事儿，一下就变成就是一群疯狗在那抢，无数的手伸到那个窗口去，给我给我，你知道真的就是说，你像你刚才讲徐帆的这个表演的那个地方，我就感觉到人在极恶的时候啊，这种是不是所谓的廉耻啊，这个人格啊，这个东西就都崩溃了吧，会崩溃了是吧。这个你比如说这个 Adrian Brody 他那个接这个戏，就是他妈妈看完这剧本，他妈妈说你一定要去演这个戏，因为他妈妈是匈牙利的难民，对，就在50年代从匈牙利逃出来，去了辗转，最后去了纽约。他妈妈是个摄影师，他说我就是一个灾民，你就是一个灾民的后代。我体会过饿，在匈牙利吃不上，所以呢，他就是，他妈说他是为40年代而生的一个演员，他演那钢琴师，对，奥斯卡影帝嘛。他，你看，他也是，就是他母亲有这种饥饿的这种经历，所以对这个剧本他特别有感触。没错，所以咱们接下来还可以聊聊。我觉得这部电影啊是个话题电影，他这个引申出来的东西太多。虽然各民族都有饿呀，可是为什么我觉得中华民族啊？跟饿和吃啊有特别的联系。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吃的那个相辅相成，那是一个人口。